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下饭菜——洋葱炒鸡蛋。很多人做的洋葱炒鸡蛋，第一步就做错了，到底是先炒洋葱还是先炒鸡蛋呢？今天阿鹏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详细做法，让你们在家里就可以轻松的做出饭点的味道。最关键的是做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就算是新手也可以轻松操作。好了，接下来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一小把的云耳，我们先把云耳放在大一点的碗里面，接着再往里面添加冷水，将其浸泡起来。浸泡起来后，先放开一旁备用。紧接着，我们再根据家里人数准备4两的新鲜鸡蛋，我们先把鸡蛋一个一个的分别打进碗中，然后再往鸡蛋里面添加少许的食盐，将加底味，少许就可以了。调味过后，我们再用筷子给它搅拌一下，将鸡蛋给它搅拌均匀。我们在搅拌鸡蛋的时候，给它持续的搅拌1分钟左右，把鸡蛋打得细腻一点，让鸡蛋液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我们将鸡蛋液彻底打散之后，先给它放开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其他的材料，准备一个新鲜的紫皮洋葱，我们先把洋葱的头尾切下来去掉，然后再给它对半切开1分为2，最后再把洋葱给它分切成小片，也不用切得太小，大概是视频中这样子的大小就可以了。我们将洋葱全部改刀切好后，先把它抖散，接着先给它装起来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青辣椒，把辣椒把去掉以后，先给它对半切开，接着再把里面的辣椒籽全部的去除干净。紧接着再把青椒给它分切成长条，最后再将其给它分切成菱形片。全部改刀切好后，先把它装在小碗里面备用。下面我们再准备5到6颗大蒜，我们先用刀把大蒜给它拍一下，把它拍裂。大蒜拍过以后，它的蒜香味会更加浓郁，吃起来也会更加的香哦。最后再将大蒜给它稍微的切一下，把它改刀切成蒜末。大蒜切好后，先把它装起来。好了，这个时候的云耳已经是泡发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用手给它清洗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经过泡发以后，可以看得到里面有非常多的脏东西，还有一些杂质，所以一定要将云耳给它认真的处理干净。用手将它持续的抓洗2分钟，把上面的一些脏东西完全的抓洗下来。第一遍清洗干净以后，接下来再一次的添加满清水，继续的将它清洗一下。在清洗的过程中，我们尽可能的把它多淘洗几遍，直到将云耳给它完全的清洗干净。最后将云耳给它清洗到水变得清澈为止，就这样的云耳就清洗的特别干净了。接着我们先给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备用。好了，所有食材准备完毕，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小碗，小碗里面再添加少许的蚝油，还有一点点的生抽，再往里面添加4两的食盐，还有少许的鸡精，最后再来上一点点的玉米淀粉，还有少许的清水，然后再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让调味料充分的化开。我们在烹饪过程中可以提前的准备些料汁，这样的话可以大大的缩短烹饪的时间，同时也可以避免了到时候手忙脚乱的。我们将调味料搅拌均匀之后，先放开一旁备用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正式烹饪。锅中烧水，水开以后，我们将云耳给它放进锅中，开火给它焯水一下。云耳焯水的时间也不需要太久，大概是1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把云耳焯熟即可。把云耳焯熟以后，接着再用漏勺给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备用。然后再重新起锅，锅里面添加少许的油，把油烧热以后，接下来再把鸡蛋液给它倒进锅中，然后再用锅铲给它翻炒一下，把鸡蛋液给它翻炒至凝固成熟。我们在翻炒过程中
开中火给它慢慢的翻炒，把鸡蛋给它翻炒至成熟凝固，最后再将它翻炒至散开。如果家里人爱吃嫩一点的鸡蛋，那么就不用翻炒太久；如果爱吃老一点的，那么也可以翻炒久一点，这样吃起来也更加的香哦。我们将鸡蛋炒好后，先把鸡蛋给它盛出来备用。接下来再次的重新起锅，下翘的蒜末用小火给它翻炒一下。这一步我们需要先把蒜末给它炒香，给它翻炒出香味。把蒜末炒香以后，接着我们再把洋葱片还有青椒片放进锅中，然后再开大火把它快速的翻炒一下，把它翻炒均匀。这一步我们需要先把洋葱给它翻炒至1分钟，大概是翻炒至5成熟左右。我们将洋葱片给它翻炒至5成熟以后，接着再把焯过水的云耳放进锅中，还有炒熟的鸡蛋，这时候也放进来，然后再继续的开大火，将它快速的翻炒一下，把它翻炒均匀，把所有的食材给它翻炒出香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拍摄不易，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麻烦您对着屏幕帮我点个赞呗，您的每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在这里感谢您了，感谢您长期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感谢了。我们将所有食材翻炒均匀，炒出香味以后，接下来开始调味，把提前调好的料汁倒进来，调味过后再继续的给它立刻的翻炒均匀，让所有的料汁都给它均匀的化开。调味过后再继续的给它翻炒1分钟左右，把所有的食材都翻炒至成熟和入味。最后开大火把食材给它翻炒出锅气，就差不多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出来的鸡蛋和洋葱吃起来就特别的香了，而且也非常的好吃。哇，看起来就特别有食欲。最后关火给它出锅装盘，然后就可以美美的开吃了。就这样，这道非常好吃的家常菜洋葱炒鸡蛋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按照我这方法做出来的洋葱炒鸡蛋，鸡蛋吃起来特别的滑嫩鲜香，而且一点的鸡蛋的腥味都没有，而里面的洋葱吃着也特别的脆爽清甜。整道菜不但下饭又下酒，而最关键的是这道菜的成本只需要几块钱，不但好吃的同时做起来也非常简单，就算是厨房新手也可以轻松操作。喜欢这道菜的可以先保存起来，改天也试做一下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留言并转发哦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